传出有士兵联营的两栋三旅大门前放置了好几个路挡，只要有人靠近就会引起哨兵紧张。大门前戒备森严，但走到后头，原本的水泥围墙却变成了铁丝网。原来营区后方正在新建营舍，旁边紧邻国产署用地，也在做太阳能光电工程。两者之间没有围墙，很轻易就能越过去。工地只用两片围篱搭起简易门，用电缆绑起来，谁都能解得开。下方的铁片也没固定好，一折就出现一个大漏洞，很可能就是士兵逃离营区的破口。这个应该是很简单的，因为这低嘛，这拍下就过啊。有可能，啊，伊边也无啥物下啦，嘛无啥人咧管，无共扫安尼啦吼。以前拢九重阁拢起啊，啥物两八八八啊，他专门鼓起来啊啦。一名刘姓义务役男，4月9号才到陆军两栋三旅第二营报到，在填写心理调查量表时，被军方列为重点关照人员，打算过3天再约谈他。哪知11号晚上6点半进行新兵招募宣导之后，9点再集合时已经不见人影。军方找了一整天，也联系家人，依旧遍寻不着。于是，在24小时后发布离营通报，刘姓士兵可能发现事态严重，在14号上午7点自行返回营区。11日晚间即不假离营，单位依规定在12日发布离营通报。刘兵已于今日上午自行返营。后续完成行政调查后，将函送宪兵队依法就办。当兵的办个学校啊，这几当个跟我破啥当个别了哈。军方调阅监视器，发现刘姓士兵离营时，疑似事先联络车辆接应，似乎早有预谋。而营区工地围篱外没几步路就是产业道路，极有可能就是逃逸路线。这是国军1年期义务役今年上路以来第一次出现义务役男不假离营。也暴露出两栋三旅营区大漏洞，军方表示已针对人员管制疏失进行检讨，并强化营区安全阻绝设施与维安管制作为。民视新闻林俊明、陈子平，台南市报道。